那个电脑的电源供应器啊，用这红黑呢，红绿线的那个凹洞哦，放这个折成摸字形进去，短路通电，电源供应器就可以用了，里面有风扇呢。你看，这凹洞里面是正电正极，外面金属皮是负极，接个电线正负极来碰这个正负极会动，电压够的话会动。